它流出来了以后最早的照片，可是经过不断的进化之后，它变成这个模样。对，这都是它，通通都是纪念性。到出社会之后，你看有了，有第一部人的样子了。人家问说你有没有整形，他说，我有啦，我只有动过眼皮，双眼皮啦。他说尹锡悦比他大12岁，当时在追求他的时候，尹锡悦其实也没那么有钱，我就要表现我的真心，以后我每天要做饭给你吃。他说尹锡悦真的做到了，地表最强宠妻魔人这时候就诞生了。在所有的过程里面，最关键的一个人物是尹锡悦的一个太太，而且他现在被称为什么？韩国最迷样的女人。对，我们这个最迷样女人叫做金建熙，她是韩国的第一夫人。各位啊，她是一个励志的典范。为什么呢？因为她是藉由自己的努力，让自己不断的在人工进化，各个层面上都是。来，宝杰哥，你看到最左边这张照片，你知道这是谁吗？就金建熙吗？对，这是金建熙年轻的时候。等我看，这是她流出来了以后最早的照片。她原来最早的照片是长这个样子，可是经过不断的进化之后，他变成这个模样。对，我跟你讲，你不讲我还以为我在玩那种社群软体上猜猜哪一个是金建熙。不好意思哦，1、2、3、4、5、6、7，这都是他，通通都是金建熙。你说这个是他大学时代，对，戴着学士帽的样子。来，你看哦，这是他年轻最我们讲还是很深色的时候。然后呢，这个是一张黑白照片，这时候已经开始显而易见的不同了。而到这时候呢，他的眼睛呢越来越深邃。到大学的时候开始整个雏形已经出来，越来越往第一夫人的脚步迈进。而呢，到出社会之后，你看有了，有第一夫人的样子了，最后面完美 perfect 人工进化达成。所以你想想看，他这么努力，当然有资格当上这个第一夫人嘛。但是你不能跟他以前不是讲吗？有人家问说你有没有整形，他说，我有啦，我只有动过眼皮，双眼皮啦。对，他说我只有双眼皮这边动过。今天为什么会走到这个地步？其实都是因为他的太太。因为如果他今天不做这个动作，接下来我们看到了南韩的在野党已经几乎是有2/3的席次，有2/3席次里面，现在知道全部对付他的太太。现在甚至要追求金建熙有一个专门的法案。如果这个专门的法案过了以后，他就有牢狱之灾。而这个牢狱之灾有一个包包，丢的包包。现在已经让他完全没有办法解释了。宝林哥，经济总共分为两个大案。首先，我们讲第一大案，因为本身呢，我们讲的这个尹锡悦呢，其实的贪污的问题并没有被抓到，反而都是他太太。首先是这个迪奥的包包，各位你看啊，就这个，就是个天蓝色的。当时呢，讲了半天，迪奥的包包是这个迪奥的包包。对，那当时呢，就是有人要去拜访他嘛，那是个什么敲门砖。破秋泪，他就带这个迪奥包包说：“来来来，送你送你。”所以我跟你讲，我们讲金建熙绝对拿习惯了嘛。他一开始还说：“不要了，不要了。”宝杰哥，你有没有看过过年拿红包，长辈拿红包都怎么拿？不要了，不要了，说不要，然后手一直把他伸过来，一直把他的包包抢过来，对不对？啊，他说最后了，还是把这个包包给收下了。但我跟你讲，不止这样，因为现在后来检方呢要去查这个案子。那南韩呢，他们有一个叫做常设特检。什么叫常设特检？你把它想成特征组就好了。但不好意思，常设特检推荐的人是谁？执政党推荐的，又是谁推荐的？她老公推荐的。所以那时候呢，她老公派了一个检察官去她查他老婆，说拿这个包包。后来想说没有，不起诉，查无不法。所以南韩民众当然炸锅了嘛。她太太讲说，她说我有，我要还她。我说第二天我就觉得不对了，我根本没有要收啊，我就交给我的助理说，你给我还掉。她说我的助理忘了还。然后的检察官居然接受了，对嘛？所以如果照这个逻辑，我跟你讲，郑文灿也无罪了，好不好？因为郑文灿也有把钱还回去啊，对不对？只是包装不一样哎。所以想想这件事情，南韩民众的炸锅。所以我们讲，宠妻魔人，地表最强宠妻魔人，这时候就诞生了。但不止这件事情，而且更可怕的是什么？为什么南韩会觉得这中间有非常诡异的地方是？是后来负责调查金建熙包包案的国民权益委员会的局长，竟然在自己的家中轻生。你到底是轻生还是被加工轻生？对了，所以人就不见了。你有没有听起来越来越像我们在聊中国政治？但不只是这样子。此外，他老婆还涉及到一个叫做内线交易案，这才是引爆的重点。因为内线交易案呢，他总共有6个账户，然后宝杰哥，你猜猜看，他有没有赚到钱？有，他有赚到钱，其中两个呢是他明确自己在控制的，而且呢，他有没有内线交易？有，但最后面的，请问一下，有没有起诉？没有，一样不起诉，而且检方哦又来了，常设的，你跟他说什么？他说哦，因为他老婆不懂股票，他傻傻好笨笨，虽然有赚到钱了，但是不能办他，所以南韩整个国会炸锅了嘛，他们才会立定一个专法，这个常设特检修改条例说，说以后呢这种特检要由我在野党推动。结果这个法案送进去之后呢，我们讲的尹锡悦马上说 no， 他不拒绝否决，拒绝签这个法案，所以最后才会搞到什么？搞到这个地步才会炸锅嘛？炸锅他为了要保他老婆，他知道说，我如果不搞这个所谓的戒严的话，我老婆可能这样就 all you key 了。而且你要讲呢，为什么现在韩国受不了？是因为现在尹锡悦是真的很爱他的老婆，
那我要怎么去证明他很爱他老婆？刚刚讲到，现在你就发现，原来尹锡悦很多的政策都是他老婆幕后在处理，而且很多的人事他有他的意见。更可怕的是，他老婆以前讲过一个故事，我自己都吓坏了。他说尹锡悦比他大12岁，当时在追求他的时候，尹锡悦其实也没那么有钱。我就要表现我的真心，我要怎么表现我的真心？他说：“哎，以后我每天要做饭给你吃。”他说尹锡悦真的做到了，他真的到现在。每天都做饭给我吃，还是个总统。来，我们先讲他们相识的时候。那时候呢，其实是一个法师介绍，我也不知道什么法师、天师那种什么天公法师介绍之后呢，他就说：“哎，虽然差12岁，但是呢，你知道尹锡悦那个时候第一时间点哦，都把人家我们讲名片给丢了。他就想说：不行不行不行，我不能沉迷于美色。就宝杰哥，你知道这名片丢了就算了，他还说，但是。”我内心的声音跟我讲，不行，我忘不了他。他把他 email 背起来，他把他 email 背起来，就是我忍不住，我还是写一封情书给他。后来就这样交往了，诚意感动天。交往之后呢，他就说：“哎呀，我老公心疼我，他就觉得说呢，我每天忙于工作，然后呢都没有吃饭，所以他说我以后呢都会做饭给你吃。”结果一做就做了这个10年，而且没想到呢，因为当时他老公并没有钱嘛，只是个检察官，能有钱到哪里去？但是呢，结婚了之后呢，他就说我们讲，他当时不在乎这个名利，但是可能大家后来去爬书。这个东西发现有点怪的事情，宝杰哥，你知道那时候呢，金建熙在做什么吗？他们说不是、欸，他那个时候好像是在做我们讲的酒店小姐，你知道吗？就是，所以他当时现在被质疑说他有个艺名，他的艺名叫朱莉。对，他说那时候叫 Judy，OK， 有朱莉，我也不知道怎么发音，就是韩文的朱莉 ，OK。所以其实不是只有尹锡悦哦，在尹锡悦之前呢，有人就罗列出一整个表，就是有什么医生啊、律师啊，然后尹锡悦刚好是最后一个，就是这位检察官 ，OK， 就这个情况。但你想想看哦，他不只是我们讲的身份上有问题，因为他就连学士论文他都有问题，因为他们讲说不对啊，那你照这个逻辑的话，你过去的学历，你如果是当小姐，说怎么可能？你若学士这么好，我们刚才讲的，现在是韩国媒体其实对金建熙是充满好奇，所以他做很多调查。你现在看到什么？他现在把金建熙的这个所有的论文一张一张的铺在地上，你现在看到的很多的红字，对不对？这个红字就是确定他有抄袭的。你现在哎，你像韩国媒体哎，你每次说关键时刻很夸张，我告诉你，跟人家比，我算没有很夸张。你看到他居然把他的金建熙，对吧？所有的论文一张一张的贴在地上，一张一张贴在地上，上面如果有抄袭的，把它画上红字，画上红字之后，哎，把每一个字哦，每一个时间点哦，然后那个主持人就说，你看吧，我这个地上上面有红字的，都是抄袭的啦。把那个，虽然我们很喜欢自嘲说什么综艺类节目，但我看完之后绝对没有资格，他们这个才叫综艺类节目，效果十足。因为呢，他直接在证明一件事情，金建熙整本论文里面呢，特别是我们讲的，他说这种艺术类，他说自己是艺术硕士、博士嘛，42%都抄袭。所以你会看到地上那整排纸里面红通通的、红通通的一整片，而且不只是这样子，更尴尬的是什么？金建熙曾经还把过去所有东西烂账都爬出起来。他说，2007年的时候呢，声称说，哎呀，自己2022年曾经担任过游戏产业的理事3年，就人家去查那个游戏产业，不好意思哦，那个游戏产业2004年才成立的，所以你2002年怎么去担任？而且不只是这样，还说我得过了那个动漫大奖呢。就后来发现得奖者也不是他，最离谱的是最后面这个。好，你如果是博士的话，他说汉字，因为韩国虽然他们是用这种拼音，但是还是会写汉字。姓名的名呢，他给他写明天的名。哦，那这个我们讲住所的部分，他写住所。然后呢，职位他写职位，所以代表说他根本就是这种不会写汉文，基本的常识都搞不太懂嘛。所以你想想看，他们就讲人设呢，你弄得有多完美，最后崩塌的时候就有多惨。而如今，而且韩国每次什么事情追到最后，都会跟你信仰有关系。刚刚不是讲吗？尹锡悦后来为什么跟朱莉？哎，不对不起，是他老婆金建熙认识，是透过一个大师介绍的。而这个大师，我们看到尹锡悦以前，他曾经有没有？这不是我们讲的，他曾经在自己的手上写上一个王，因为那个大师说。你会当王？对，而且这个大师叫什么？他的名字非常震撼，叫做天公大师哦，供奉的公。所以呢，他又 AKA 一个绰号叫无情大师。但无情大师，对，尹锡悦你知道吗？他为什么不住在青瓦台？他为什么要住在国防大楼那边去？因为就是这个大师建议的。他的时候就帮他看风水，然后说就让你去住在外面，你这样子才可以避免青瓦台的诅咒。就最后他也是被诅咒了嘛。而且不只是这样，是他们传说他把这个王字写在手上，可以给他那个超越常人的能量，然后最后呢顺利让他当选总统大选。甚至连拜登来访的时候，他说都把那个文案哦、脚本哦、企划，就是说该怎么安排给这个大师看过。所以你知道吗？哪有人对这种宗教的事情介入干政哦，已经最受不了。3月9号，韩国总统要大选，哎，现在状况怎么样？听说现在已经杀的头破血流，就是
所有的丑闻都被爆出来了。没有错，现在是史上最激烈的韩国大选。为什么？现在是共同民主党，就是原本执政党文在寅现在推李在明嘛，那反对党国民力量推尹锡悦。哎，这两个人的民调现在是 38.7， 就是文在寅的传人 38.7。然后对上反对党哦，42.9，两人差4.2%，只差四趴，很近。但是，因为他们是大数据，就他们是6000人的，所以他们误差范围是1.8%。然后上一周呢差2.5%，现在差4.2%，有逐渐慢慢拉开的距离。然后呢，整个韩国人看好度也是认为尹锡悦，但是在野党可能会比较有可能赢啊。但是呢，为什么我讲？这场选战呢，真的是史上最精彩。原因很简单，各种爬粪都出来，各种两个候选人的妈妈啦、儿子啊、岳母啊、妻子，全部都被抓出来。你说之前只有抓妻子，现在连岳母都抓出来了。对，比如李在明就是文在寅的传人嘛，对不对？他的太太哦，现在被人家爆出来说什么呢？他把公务人员啊当成管家，反正你去买菜啊、送洗衣服啊，然后呢送小孩等等，全部指挥那个公务员做。简单讲啦，他把他公务员当成是那种就是说仆人、佣人在用。结果呢，哎，这件事情还不是乌龙爆料啊，因为他的太太有站出来90度鞠躬哦，说很抱歉有这件事情。然后呢，这个司法呢，这个近代司法判决，而且呢，李在明就是我在讲，就文在寅的传人嘛，他的儿子哦，现在被爆出来什么？有买春跟嗜赌，哎，买他儿子都抓出来，儿子是买春跟烂赌，哎，啊，那个烂赌是怎么发现？这也非常非常普通口，为什么？因为他儿子哦，之前发现2019年在这个赌博网站上面，他们有论坛，然后他们想要怎么赌怎么赌，他儿子在那边留言，留了几百条的留言，然后200多条，然后他就留言说什么？哎，我今天赢了多少钱？我今天赢了多少钱又怎么花？啊，怎么花那也就算。他有推荐说，我可以去哪里买春？他说他今天去哪里买春？然后还推荐人家说都在网络上有，都在网络上有。他说你也可以推荐谁谁谁去买春。那他的儿子呢？目前呢是只认赌博，不认买春哦，打死不认，打死不认。那你想说，哎，那李在明搞成这样，为什么民调才出4.2%？因为尹锡悦现在也是怪事一大堆，比如他的岳母现在被爆说诈领保险金。那岳母诈领保险金，或许你还觉得说岳母你也管不着嘛，你很难说我去管到我岳母。可是他的太太哦，才被爆出来说他的论文抄袭，而且哦抄袭等级有点接近李梅珍，是42%左右的抄袭，就抄很大，就一半都抄别人的。然后呢，他的学历也是假的。那这些东西我觉得都还好，因为说没有涉及到所谓的公权力的部分。可是这个尹锡悦的妻子哦。既然被媒体录一个7个小时的录音，我不晓得他跟媒体记者讲话为什么可以开心成这样。他讲到说，我老公选上之后，我老公一定会罩谁谁谁，然后一定会让谁谁谁鸡犬升天，然后一定会让这个人跟着升官。那这不就是外戚干政吗？那这件事情也踩到韩国现在的底线嘛。所以这场选举确实哦，各种爬粪民调都拉很近。川普曾经发酵好语，他有一个大战略，他说。在他就职之前，他就要搞定两个地方，一个是我要搞定俄乌，第二个我要搞定中东。大家本来以为说，哎，他跟普丁是说得上话的，他对乌克兰是有实质影响力的，以他这样的一个狂人，大家应该会买他的单。但是大家没有想到是，你现在看的画面，这个女生是谁？这个是川普的太太梅兰妮亚，她过去是模特儿，她拍过很多香艳的照片。但你都没有想到说在俄罗斯的电视台里面它也有一个叫60分钟，这是一个俄罗斯非常明显的官媒，这完全执行普丁的意志，竟然将梅兰妮亚2000年左右拍的所有香艳的画面一张一张的公布出来，而且他们毫不隐晦的说他们就是要庆祝川普当选。 So 川普跟普丁，哎，两个人不是说得上话吗？两个人不是好朋友吗？怎么，哎，今天普丁居然做了这件事情，对，把你老婆2000年左右这些香艳的照片全部公布出来了。宝姐，事实上在竞选的过程里面来说的话，这个川普都说啊，我跟这个普丁交情非常好，我有把握了，在我上任没多久就可以结束这个俄乌战争。那甚至呢，事实上前几天他们两个还出现了，然后感情好转哦。普丁不是赞美他是个男子汉，汉子，就两个还通了电话。那通了电话，我听说了这个川普有恐吓他，所以呢，川普恐吓他，所以普丁气很难消。他特别强调，你不要忘了，对，我们在北约有驻军，而且驻非常多的部队。他说你不要再提升这个所谓战事哦，然后我们在欧洲有非常多驻军哦。这个普丁啊，孰能忍，孰不可忍，他怎么办呢？他这几天就给你回应了。
这回应是什么呢？他们在这个俄罗斯的国营电视台，就这个节目，他们有个60分钟的节目，60分钟是俄罗斯收视率最高的谈话性节目。就连这个主持男主持人跟女主持人就说：“我们庆祝这个川普当选。”庆祝川普当选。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下一任的美国的第一夫人的照片。那这个第一夫人的照片是什么呢？就2000年的时候，他就说什么？他说梅兰妮亚的先生终于当选了，他也准备好了再度重返白宫。那我们来复习他2000年的容貌。这张照片是 GQ 杂志的封面，那然后就把他的杂志弄出来了，就这个，对，弄出来。那他很多照片其实都有点尺度的问题，对，但是他们有非常香艳，对，那就把它弄出来。宝姐。这未来的美国的第一夫人，你这样给他在俄罗斯国营电视台60分钟的节目里面，把他的照片弄出来给全俄罗斯人看，你就故意给川普难堪。当然是全俄罗斯人收视率最高的节目，他公布这个照片，那这还要谈吗？他就是故意这样做。然后你看这两个人，他们还在那边讲话。那这个男主人就说，未来第一夫人躺在这个皮草上面，那只穿着内衣裤，然后躺在有美国国旗的这个蓝色地毯上面。这个编辑杂志似乎知道这位模特儿的前途不可限量啊！他们这样讲然后这个女主人躺在美国国徽的蓝色地毯上，然后这个女主持人还在那边笑，这样不然不憋笑，你就知道说他们是穷尽揶揄之能事，在揶揄梅兰妮亚。尹锡悦上台之后，大家一然就是韩国的政策即将会有改变，因为他非常明显的亲美。可是没有想到他会走的这么样的一个决绝，走的这么样的一个极端。你现在看到画面的是，他现在不但是嘴巴讲说他要化解跟日本的百年恩怨，他不能接受日本还在为百年的事情去下跪道歉。这一次岸田文雄到了韩国访问，照讲他只是一个工作访问，他不是一个最高规格的国事访问。可是尹锡悦还是用最高规格国事访问来接待，而且有一个打跌破大家眼镜是，韩国过去有一个潜规则，这个潜规则是日本你不管谁来，因为韩国基本上是仇日的，所以你谁来，我的警戒等级都不会是最高等级。就没有想到岸田来了以后，这是日本有史以来到了韩国访问最高警戒等级，等于说给你一切的尊荣。还不止这样子，老婆，我们再看到这两张照片，更把大家吓死了。你居然去招待这个岸田文雄，是用家宴的方式，你等于说是。这个看起来西装都脱了，感觉上是老朋友的一个参叙。老朋友参叙就代表尹锡悦今天讲，我要化解跟日本的仇恨，不是嘴巴讲讲，我已经实际这么干了。好，那当尹锡悦实际这么干了以后，那怎么去对待中国呢？这就更妙了。因为当你在对美国友好，你在对日本友好的时候，另外一边你现在韩联社报道中国的所有事情全部都负面的，什么你五一长假人虽然很多啦，可是你都到处在打架啦，甚至到处在到丢垃圾。等于说，刚刚前刚某几天后，这跟过去韩联社对中国的报道是完全不一样。所以，到现在韩国尹锡悦改变了东北亚的格局，那美国现在也讲要再加强给台湾5亿元的军备，这个不但跟台过去所谓的军售有关，这样的一个结构下来，接下来会出现什么样翻天覆地的大变化呢？好，在这一段里面，资深媒体人王瑞德也加入我们的讨论。瑞德你好，大家好。好 ，So， 刚刚讲说。今天韩国尹锡悦上台之后，大家都没有想到，在这1-2个月来，对，他居然做了这么大的一个转变。是，这1-2个月来，3个月的时间，他居然跟岸田文雄见了3次面。对，而且见面的过程里面，越来越亲密。亲密以后，刚刚讲，韩国跟日本百年的恩怨真的有可能化解吗？日本跟韩国真的可能携手合作吗？日本跟韩国真的携手合作？对。对台湾会有影响吗？宝姐，事实上日本跟韩国真的要破冰。为什么？我们从这一次的这个岸田文雄去访问韩国，你可以看出端倪。宝姐，第一次，因为为什么？因为事实上尹锡悦搬到这个新的总统府之后，他从来还没有对外公开过，这是第一次招待外宾哦。没有公开过，没有公开过招待外宾，外人也才看到哦，原来改装后的总统府是长这个样子啊。他当时我不要住青瓦台，对，我不住青瓦台，我来到这个美军的管制范围内，对，结果没有想到。我的第一个接待的外宾，对，是岸田，所以非常具有指标意义。还不止这样，因为原本呢，这个日本的首相历任来的时候，他都不会拉到最高警戒，但是这一次完全给你拉到最高警戒的一个状况，甚至旁边有非常多的这个所谓这个标语，都完全打出欢迎这个岸田文雄首相的这个字眼。所以呢，实际上这一次来说话。等于是高规格、超高规格在接待岸田文雄，我已经用国宾的礼仪，等于说最高的礼仪、国事会议的礼仪来接待你。
旁边还有个大萤幕，对，欢迎岸田文雄。所以你看，相对于日本跟韩国在破冰的这个过程里面，我们看到韩国媒体这几天的时候是怎么狂打中国，狂打中国。从韩联社，你看这个是这个说嘛，这个报复性旅游的这个中国人到处打架，令人讨厌啊，令人讨厌都出来了。然后朝鲜日报说，各这个所以中在万米高空的这个韩国这个中国旅客在机内打架，哦，全部韩国的媒体全部都在大幅的报道中国的这个恶行。恶状，所以这个在澳门打架的画面也进去了。对，所以你看，事实上这个气氛你又感觉到不一样哦。现在是日本跟韩国他们要友好，在飞机上打架，但是他们现在在宣传中国讨厌的那一面，你就知道这其实是一个风气改变的这个时刻了。好，那四总，你等于对国际事务你非常熟悉，你说最让你惊讶的是，今天尹锡悦居然接待岸田文雄，刚刚讲到是在他的官邸，从来没有开放，对，而且。是用家宴的方式，是用朋友的方式。对，我们都说，事实上最高规格就是家宴的这个方式。当年习近平也曾经用家宴的方式去笼络川普嘛，那这一次也是一样。这一次呢，这个岸田文雄来的时候，尹锡悦特别请他们到汉南洞的这个官邸里面共进晚餐。宝剑看，这就是后来韩国释出的这个画面。他们这主桌上面就只有坐四个人，还有简单的这个翻译人员在旁边，就这样子。其他的这个幕僚什么都到其他地方去吃饭，他们就四个人这样坐。这四个人这样坐的时候，宝姐，那这里面来说用了很多韩国的这个菜色啊，包括说你看后来吃到最后这样，他们还把西装都脱掉。哎，宝姐，这就是一个非常 casual 西装都脱，非常 casual 的这个画面嘛。那就这样好好的款待你们。他们两个不止在那边吃饭，听说吃了一个多小时之后，后来吃完饭。还去这个官邸的庭院又散散步，还去庭院散步，然后聊了非常多。听说聊了不只是日本跟韩国接下来什么这个合作啦、科技啦、国防，还聊了两个都很喜欢看的足球赛。所以等于是聊了非常非常多。你可以显现，两个人的关系真的是在升温的状况之下。所以说尹锡悦是玩真的，岸田也是玩真的。对韩国跟日本，真的要摆脱这个百年来仇恨的束缚。会有影响很大吗？当然，我们知道，事实上，我们啊，很多人说这个岸田文雄，他就过去有一个这个名字叫做九豪首相。九豪，而且他过去为什么能够一战成名呢？早年的时候，他曾经跟一堆这个日本的众议员来台湾访问的时候，当时我们台湾很多政治人物很喜欢灌酒嘛，要灌安倍晋三。听说他就出面帮安倍晋三挡酒，能挡多少？什么绍兴啊，什么全部都喝。所以他过去就是非常会喝酒，大家都知道说他就是爱敬逼啦哈。那他还有一个故事是什么？那他以前在搞这个外交的时候碰到拉夫洛夫，拉夫洛夫就是现在俄罗斯的外交，俄罗斯外相对他就是不理不睬，就来搞到什么？听说他拿酒去跟拉夫洛夫熟络之后，他们两个后来还勾肩搭背，他变成好朋友。所以他事实上他就是这样一套，他很会喝酒。所以那你知道尹锡悦就投你所好嘛？所以听说，因为他们在这个餐会里面来说的话，尹锡悦知道说，他好像很喜欢喝清酒。那你喜欢喝清酒的时候，我们用韩国的清酒来招待你。所以听说他找了这个庆州的这个清酒，这个就是这一款来招待尹锡悦，来招待岸田文雄。这一瓶很特别吗？对，这是他在韩国找了非常多，因为韩国都。做那种所谓烧酒，很少做这种清酒，他还特别找了一个这一款来给他喝，所以他是真的是用心计较这一个状况。因为我们讲，日本的清酒不是什么二哥三分，对，然后一个清酒你等于说一个米，对，我把百分之八十拿掉，就21%。是，他说这个一样，他说这个庆州酒是什么？把大米的表面。拿掉了79%，剩下21%。对，因为韩国比较少做清酒的这个状况，他还特别去找了这个。好，那这样我们就觉得他们每一次见面的时候，真的都有非常多的这个故事在这里面。这是当你商业出的时候，他们去访问的时候，当时岸田文雄用这个家乡广岛的一个这个清酒招待他。然后紧接他们不是练瓦亭吗？练瓦亭两个人是喝啤酒吃这个蛋包饭。那就那后来他们还吃到最后，那他们还说什么？我们把日本跟韩国的酒混在一起。喝，他说这两个国家的酒混在一起喝是最好喝的。宝姐，那这等于是两个国家这个感觉是前所未见的亲密的感觉。而且，韩国的第一夫人，韩国的第一夫人，对，还带着日本的第一夫人，对，跑去打坐。没错，是我们讲，是韩国媒体，我就讲，这是怎么招待就怎么吹。你看，这是朝鲜日报写的，他说这个韩这个所谓这个岸田文雄的夫人叫玉子，他说玉子他。
他在广岛比首相还要更受欢迎，然后在外交舞台上面还说了一口流利英文的这个日本首相玉子夫人，还有这个大，还有一家，还有三个儿子等等，哇，把他吹上天啊，就把这个玉子说，哇，他好厉害，比他受欢迎。那甚至我们知道这个金建熙就是尹锡悦的夫人呢，还带着他去打坐，他们还说，哎，他们去参加这个首尔的这个水陆斋的这个模式，那水陆斋这种慰藉亡灵的这个仪式，虽然共同为所谓的核爆，还有什么这个二战的这个受难者祈福，哎。两个人这样子和颜悦色的状况，你就知道说，其实日韩关系真的是相当友好。目前，上一次南北韩发生了紧张关系，就是北韩炮轰隐蔽岛，而且造成了天安舰的一个沉没。对，这次北韩又发射了200枚的炮弹，然后呢？南韩马上回击。对，没错，在新开年没多久之后呢，在今天早上的时候呢，北韩呢朝这个约莫是这个南北韩分界线的这个包里面有个延平岛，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叫白领岛的地方，靠近北韩那边发射了200枚的这个弹药。200枚弹药这样打出去的时候，因为虽然说是在北韩的境内了，但是靠近延平岛，所以延平岛马上就响起这个防空警报，然后就啊要求大家赶快躲起来啊，躲起来这个状况啊，所以他们当地人非常紧张。北韩你怎么又在开始发了这个200颗飞弹？能不能挑衅？你每一次丢200枚飞弹干嘛？对，200枚飞弹，就没想到南韩没多久就说你这样是挑衅行为。就没想到下午的时候呢，南韩马上呢就开始展开所谓实弹演习，他就回击了400枚，就回击你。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南北韩之间呢，似乎是有一点点火药味出现，会越闹越大。对，那为什么会火药味出现？因为很简单，因为事实上这个去年尹锡悦不是去访问美国吗？然后跟这个拜登签了这个华盛顿宣言，对不对？他们说呢，今年呢，大概约莫是今年6月的左右的时间呢，美国跟韩国所谓针对北韩的这个核打击的那个所谓这个装置，完全会完成。所以到时候呢，金氏王朝你敢发动核弹是吧？你就完蛋了。就因为呢，六月就要完成了，所以现在金氏王朝真的很紧张。你六月真的就要完成啊，先打再说。所以他就要先打。你看前几天的时候，不是这个金宇镇就出来说啊，你们这个尹锡悦是让我们我国发展军事的重大工程。哎，事实上他还在那边讲，他讲的就是很昂现在就说啊，你不要这个样子。但现在为止来说，真的南北韩有点紧张的味道。为什么？现在发现什么状况呢？北韩已经越过原本919规定的这个所谓我们要退出军事行动的这个地方，他现在进去这个相关的这个前线，开始做什么？开始盖哨站啊，然后开始在里面要部署人了、啊。所以看起来的话，北韩真的哎，他在准备了，他已经开始在准备，准备要跟你这个打一架。那这个目前为止来说哈、啊。这个美国也在这个地方说啊，你北韩的，我们现在越来越多了，在这个所谓这个乌克兰啊境内里面发现到很多你北韩支持俄罗斯的炮弹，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哎，现在美国跟韩国的这个对北韩的态度都是越来越强硬了，北韩也没有跟你客气的哦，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哎。今年呢、啊，我觉得北韩的这个是不是有可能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来说，我觉得也值得大家观察。是哦，另外就是，南韩居然举行10年来最大规模的阅兵，而且尹锡悦直接对北韩呛瞎了。没错，9月26号的时候，南韩举行了这个10年来，他们上次举行是2013年的之后的一个大阅兵。那这大阅兵要做什么呢？事实上，这个尹锡悦讲得非常清楚，他表现了对北韩震慑的威力，因为他原本这个大阅兵是10月1号，10月1号是什么？是南韩的这个建军节75周年。那为什么要建军节75周年？这个在1950年代的时候，当时的10月1号就是南韩军队翻越过38度线去打北韩，所以这一天是他们非常重要的建军节的日子。那因为10月1号是中秋节，所以他们就提前到这一天来提前。那举行的时候，他们在什么地方呢？你可以看，这是他们的景福宫，还有光化门，他们在整个世宗大道上面来说话，这个就浩浩荡荡，把当时所有南韩的主要的武器全部都秀出来了。这是南韩最重要的道路哦，就是景福宫，然后这个光化门之间，然后世宗大道这个路上全部塞满韩国的这个武器。好了，塞满武器的时候，那尹锡悦自此他就说，如果北韩胆敢使用核武器的话，我们韩美同盟将予以压制性的反应，还有使其政权被终结金家政权。那他当然了、啊，尹锡悦就坐上了这个阅兵车去阅兵嘛。好，那阅兵的时候到底有什么样一个看头呢？宝杰，他这里面来说有2公里的这个部队展示，2公里部队展示的时候，展示完之后呢，第一个。他们现在是看到很多外界看到这个玄武式的这个飞弹，那这玄武式的飞弹是什么意思呢？它其实是如果真的发生冲突之后，玄武飞弹。
包括说像目前的这个玄武五呢，它可能就是打击金正恩的非常重要的这个飞弹。它发射出去之后，它可以携带约莫8到9吨的弹头，而且它听说它能够钻地100公尺以下。所以等于是你金正恩，你到时候躲在什么地方，我照样把你打死。他是钻地弹。对，所以这是玄武型的，这是目前为止可能南韩用来对付金正恩的非常重要的武器。你就算躲在地下100公尺，我都可以把你炸掉。对，好，那另外除了什么，还有另外一个高空的防御武器，因为第一个时间里面来说，可能北韩先攻击之后，他们这个 LSAM 的这个飞弹，目前是用中高空拦截的这个部分，可以拦截约莫是高空。60到80公里左右的一个状况。那除了这个之外，他们也展示什么？包括说像小型的这个无人的这个无人载具的、啊，你看这是什么？这是无人潜舰，类似无人潜舰这样子的一个这样状况，他们就把它展示出来。那除了无人潜舰之外，他们也展示无人机，这个类似美国设计的这个无人机这样一个状况，而且。在九就是我们他们现在展示这个，而且9月1号的时候，南海还宣布说我们要成立所谓的无人机的这个部队，这个专属的这个无人机作战司令部。所以你看，南海的很多设计呢，都是针对北韩而来。好，那当然除了这些所谓的这个硬体的这个展示之外，还有一个神秘部队在这次亮相。神秘部队，这是什么？这是300名的美军的这个作战部队，它是美军第8集团军的这个成员。这两百名能够从高空而降。这就其实是神秘部队，这神秘部队是做什么的？保全上，但你说美军都参加韩国的军演，对，那这支部队在过去一段时间就是参加韩战的时候，美军攻打北韩的最主力的部队，他这次也来，所以呢，等于是韩美同盟嘛，对，所以美军也会来嘛，那美军还参加阅兵哎，对，好，那除了这次的这个所谓阅兵典礼之外，还有出现，除了我们刚才讲到美军之外，还出现一个叫做 Army Tiger 的这个部队。这部队来说也是第一次在那边展示。那 Army Tiger 的这个部队是什么意思呢？它是其实是展示他们目前为止是一种所谓的他们未来韩国军队的一种标准化的这个状况。那这个军队是做什么呢？它是一种说人工智慧结合在一起的一个部队。你可以讲他们除了这个训练人员来说，除了你要会这个开枪啦、搏击啦这些体能要非常好之外，他们要能够大量使用无人载具，包括你看他们每一个军人呢可能都会配备无人机。对无人机来说，我刚要前线，我就用无人机飞出去之后，我就可以用无人机来知道我的这个状况，甚至我还可以用着无人机，或者用很多远端的操控方式来攻击你。所以我就用这样的方式。那你看，他可以用无人机，你看我可以知道说敌人在什么地方，然后我就把你摧毁。这就是目前为止韩国军队他准备要未来在他的军队里面结合这个 Army Tiger， 就老虎营要结合相关的这个 AI 人工智能，这是韩国军队的未来。对。我觉得北韩现在最诡异的事情就是，现在金正恩不管到哪里，居然都带他的女儿金珠爱，甚至还下了一个命令，现在在北韩，你只要名字有珠爱的，你要给我改掉。哎，我也没谁知道你女儿叫金珠爱，你叫了金珠爱不可以有她的名字。好，那刚刚讲到，现在本来以为说我只是宠女儿吧，所以我就带她出来见识场面，可没有哦，现在连邮票都出来了。所以你当时讲说，今天金正恩非常刻意的把金珠爱给露出来，这个代表说他有可能是未来金氏王朝的继承人，越看越像了。对，如果他下令要把这个大家的名字跟金主爱、珠爱一样的名字改掉的话，代表就是继承的概念，真的继承了。因为他以后这个如果当一个王或是当一个所谓的领导人的话，怎么可以让民间的这个姓名跟他一样呢？就像之前一样，你知道呢那个什么令计划令什么的令狐，他以前叫做令狐，是因为胡锦涛当了这个所谓的国家主席，不能叫令狐，所以就把狐拿掉。这个跟传统中国是一样的，所以你看到，所以令计划以前叫令狐计划，令狐计划后来等到胡锦涛下来之后，就改回名字叫令狐。所以他们家族要叫令狐，所以什么意思呢？就当如果说下令这种事情都要改名字的话，就代表说他已经认定这一位金主爱就是下一任的继承人了。那为什么呢？怎么会找一个9岁的胖女孩来当继承人呢？不是因为她身体不好嘛？39岁的金正恩，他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挂掉啊。因为你知道说他可能有痛风、有糖尿病、有什么其他的肥胖疾病之类的。然后接下来你看到他们连国家的邮票上面都用这个金主爱的这个照片，这是北韩的邮票。
北韩的邮票是金正恩、金柱爱、金正恩、金柱爱、金正恩跟金柱爱。对，把所有最近来讲的话，出席在任何的军事场合的照片，一一的就用邮票的方式来呈现，那不是为了纪念啦，是要让全国民众都看到他的女儿长这个样子。我们之前不是想过吗？如果说他现在不把女儿拿出这个带出来，让所有的军方都看一看的话，哪一天说不定金宇镇会夺权也不一定啊，说不定他的其他什么亲戚会夺权，或者是金正男的儿子在海外又飞回来。夺权怎么办？所以他现在来讲的话，必须要把他这个所谓的栽培的，而且刻意栽培的这样的一个女儿呢，带出来给大家看一看。他才九岁耶。对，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们现在劳动党里面内部来讲，金宇镇还是掌握了某些党权，还有某些职位。那会不会说现在来讲的话，未来这个小女孩呢，会慢慢的进步到，比如说担任什么样的党的职务，让她能够开始有一些什么历练出来？那至少是什么东西？至少这是金氏家族的这个成员，让大家都知道说这是未来继承人。但问题是说，是不是内部的确出现有人想要夺权的问题？是不是有人想要趁着金正恩的身体状况不好的情况之下？那为什么这么突然？如果说让他长到18岁左右再把他带出来，不是刚刚好吗？为什么非得要在10岁的时候时间这么赶出来？时间那么赶，显然是不是金正恩身体状况有问题，或是得到什么绝症，或是得到什么疾病，巴不得他不得不现在把这个小女生在这个时候出来亮相？难怪他的妹妹越站越远了。是啊，那他妹妹是另外一个可能继承人的人选，因为跟他是同一个妈妈生的，所以对这个金正恩来讲的话，他其实更要确保的是自己的家族。那可能在他的这个三个小孩当中，他认为这第二个才能够继承他的大业，所以就一直不断的把他带出来亮相。金正恩在这一段时间里面不断的发射了飞弹，他不断的飞机升空，不断的在南北韩的边境制造了一个紧张关系。大家一开始觉得，哎，金小胖又在闹小脾气了，他又开始在闹事了。可是这一次不一样的是，过去南北韩或者北韩在闹事的时候，他就是一颗飞弹、两个飞弹、三个飞弹打完就没有事了。但这两天非常怪，今天就讲了130架的战机升空，你每一架战机的升空，那耗费的油料造成的这个所谓损耗，那都不是北韩现在的能力可以负担得了的。还有就是东亚日报讲，朝鲜也就是北韩两天发射的导弹就已经耗损了2416亿美元，当然吧，北韩一年的出口额度它两天就把你打光了。那你真的有这样的家底，你有这样的底气，而且你这样的状况已经发展了一段时间，所以现在美国已经发现了北韩今天不断的闹事，不断的发射飞弹，难道有中国的支持？而中国现在因为被美国封锁，刚刚讲的，你已经把我开始关门了，你已经把我所有的坚壁清野，你已经不让我有任何的活路，甚至我们看到《纽约时报》的专栏作家弗里曼都讲，现在全世界都有一个去中化 ABC， 也就是你可以 go anywhere but not China， 你所以可以去任何地方，但是你就是不能去中国。如果我已经被你封锁了，习近平有可能用这样的方式破罐破摔，我不敢表面跟你翻脸，可是我一直制造局部的冲突，制造的局部冲突之后，我就造成美国的麻烦吗？如果说现在中美的冲突已经不是只有经济了，已经不是只有科技了，现在中国也要制造局部的冲突来造成美国的麻烦，那台湾会深陷其中吗？好，我们今天请到了《边缘大帮》首席的财经专家黄叔叔，你好。大家好。好，这是《每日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时事评论李正浩。大家好。好，第四位是台湾国际法学会的副秘书长林庭辉。大家好。好，第五位是国民党台北市议员许小新。大家好。好，待会呢，资深媒体人黄远汉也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好，所以施总，最近我们看到，金正恩不断的发射飞弹，对，不断的还传说把炮弹送到了这个俄罗斯，对，我们本来都以为说金小胖又在闹脾气，可是你点出了一个重点，他不是打一天，他打了好几个月，对，打了好几个月以后，这个炮弹都要钱的，大炮一响，黄金万两，对，你怎么可以有这样的底气？所以大家想，搞了半天，现在在中美对抗里面又出现一个新的状况，没错，习近平。故意制造局部冲突，对，制造局部的紧张关系，对，跟美国叫牌。而且最近让美国最头痛的其实是金正恩。为什么？金正恩从9月25号一直到10月12号的时候，他已经连续发射了这个9次这个飞弹，9次。结果他这几天呢，越射越夸张。而且11月12号他射了25枚的这个飞弹，结果11月3号的时候又射了约莫是80几枚的这个飞弹，一共2天就射了100多枚的这个飞弹。他不止这样哦，他11月4号的时候，也就是今
天的时候，他180架飞机呢起飞，然后南韩很紧张，他甚至还派了 F-35A 来应对一个状况。你就知道双边现在有点剑拔弩张的这个局面。那你说啊，那就是金小胖自己在闹事嘛？可是宝杰，我跟你讲，绝对不是金小胖在闹事，不是金正恩在闹事。他这几天11月1号、11月2号跟11月3号这两天，他射了100多枚，你知道一共花了多少钱吗？多少钱？至少可能2亿美金左右。2亿美金是什么数字？他把家底拿出来了，他一年的这个国防预算才40亿美金。他一天就射了2亿，你觉得他哪？他现在是国穷民困，他哪来这么多钱在那边搞这些东西？等于说你一年的贸易出口额就打光了。所以呢，一定是你，人家说你是后面我有人当你的巴库嘛？那到底是谁在当你的巴库？那当然就是习近平。我们讲到习近平的，所以习近平在闹事了。当然，习近平的个性是有仇必报。你对我强硬的时候，我绝对对你更强硬。所以就狭路相逢勇者胜。没有错。那为什么这样？你看到最近一段时间，美国的这个说法是什么？你看弗里曼说，你看最近的这个重要字叫做 chasing， 叫中国出 走，美国都要从中国出走。另外一个，《纽约时报》的北京的这个社长布瑞轩他说什么？他就说他美国目前一个叫 ABC 政策，就是 anywhere but China。虽然大家都把 China 排除在外，习近平看得当然非常的北宋啊，说你这样搞我，那我要搞你啊，你要全面围堵。对，你全面围堵你之后，那我就想办法来给你制造个小麻烦，让你觉得非常麻烦。所以金正恩就是他的小麻烦。对，这时候金正恩小麻烦怎么制造呢？除了他在这个北韩这个地方挑起南北韩还有日本的紧张之外，另外一个，你看这几天的时候，白宫说什么？白宫突然说，北韩你私底下送非常多武器给这个俄罗斯啊。宝姐，请问北韩有那么多，他自己人民都不够吃，他还有办法援助俄罗斯？没有办法吗？所以显见这后面一切的引武者呼之欲出，那个人就是习近平啊。而且我刚才讲到的，南韩的东亚日报就提到，你刚才讲的，你两天发射这个导弹，你耗损是2416亿的韩元，你等一年的出口就这样打光了。所以你知道，我们就说最近北韩的人民已经饿到在吃乌龟的这个状况，甚至还要求说赶快国际给他支援。可你看，最近金正恩根本是完全是发疯了一样。看，9月25开始射，9月28、29、10月4号、10月6号，你看在10月9号、10月12号，就到射这个问题结束。你如果我跟他讲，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写？为什么？因为10月16号要开20大，请你先不要动。20大就没有了。对，20大就没有了。你看，所以为什么要一直射？射完之后20大开了，他马上又开始。对，11月2号马上就射了25枚的这个飞弹，今天下午又射了100多枚，然后11月3号再射4枚，然后再射这个80多枚。那你看搞到怎样？搞到南韩都相当紧张，日本都相当紧张。那你要统计，我就讲，光是这两天就是一年的出口，那你还有前几天那么多？你少说你已经射了非常多的这个飞弹，你哪来那么多钱？对，你哪来那么多钱？你竞争哪来那么多底气？所以人家才说你真的后面就是有大人在援助你，那个当然就是习近平。好，那刚刚讲到的，所以科比就特别提到说，虽然我表面上讲北韩私下提供大量的炮弹给俄罗斯来投入乌克兰那个战场，然后呢，现在他居然是怎么？重点在警告中国大陆不要越界。没错，我们知道科比说什么？他说最近北韩呢取到第三国，从这个北韩运出去之后，从到中东，然后到北非之后，然后就进到这个俄罗斯去，给俄罗斯非常多这个武器，然后可以来打乌克兰。我觉得完全有点不太合逻辑。为什么？因为北韩目前为止来说啊，它的枪炮弹药其实很多还是从俄罗斯的技术来的。是啊，但俄罗斯以前北韩的技术就是来自俄罗斯啊，那就你现在居然还有办法去援助他，还生产炮弹药给他。目前北韩的生产力也是不足，他那些原物料搞不好取得都成问题的时候，没错，你哪来的那么多这个所谓原物料可以送给这个俄罗斯？所以显然这个其实是不太合逻辑的。所以其实科比还，你看他故意还有后面还说多次警告中国大陆不要越界，不要越界，不要越界，就是你买搞啊，你或许当这种引武者，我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但是你千万不要给我大规模的援助。好，所以现在本来以为说台海形势非常紧张，对，就搞了半天，最紧张是南北韩。当然，南北韩多紧张，宝姐你知道吗？事实上，我们就讲嘛，当时10月2号的时候，其实他不是射飞弹射到这个区域嘛，来嘛哈，射了那么多飞弹来之后，那北南韩啊，我尹锡悦上台之后，果然就不一样。他说好，你射到这个地方来，我嘛飞出去。他飞出去之后，你看第一次哦，北韩南韩的飞机居然越界，然后越界，他又用空对地的飞弹打跟你一样的位置，所以你知道。他跟你挑衅，你发射这个空对空的飞弹，我空对地的飞弹，我发射空对地的飞弹也去打，
所以双方这样显然是相当相当紧张的局面。那你看原本的那这个美韩之间在进行一个叫联合的空中军演，叫警戒风暴，就因为这样之后还宣布说我们延长的状况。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整个南北韩的局势，现在连日本都非常紧张。对，为什么日本非常紧张？他发射飞弹出去的时候，其实曾经触动了日本的 J alert， 就是说日本国内都非常紧张，包括新细线、宫城线很多线都听到说有飞弹，防空警报了，有飞弹飞过来，所以日本也很紧张，所以才说嘛，这能够搞到这个让南韩和日本美军都这么紧张，那后面当然一定是习近平这时候来，我给你塞狼藉，好好的逗逗你一下。所以讲着，我虽然说我现在对台湾有企图，我现在等于说对台海其实升高，是，可是他现在是要把整个第一岛链对全部片一片烽火，对，我们就讲嘛，事实上现在中国的态度也非常清楚。我跟大家讲，事实上我们就说，现在中国啊，战狼不是只有战狼外交，他现在有什么战狼金融？我跟你讲，中国的这个证监会的这个副主席方兴海他说什么？警告外资啊，你不要和中国和香港对赌。他直接跟你呛赌啊，那你就知道，连这个过去我们都说金融界有必要这个样子吗？他跟你完全开战啊，那你还怎么做？你看今天的港股跟今天的这个上证。他给你狂拉，你要出我就给你狂拉，所以你知道，实际上他就用这种战法，他等于是真的投注资源跟你对干。你外资要卖，二十大之后很多事情真的不一样了。因为二十大之后股市一直喋喋不休，好，你这样我跟你宣战之后我就开始拉，所以他整个感觉完全不一样。甚至你一样，我们就刚才讲 A B C anywhere but China， 所以你知道，实际上现在整个中国面临到非常大压力的时候，他其实不是后撤，他反而跟你干个越深。好，那刚刚讲的，现在中美。真的开始参谋高最不牢，没错。过去我们刚刚讲的，跟中国关系最好的是华尔街，对，华尔街很多的基金全部投资中国，在中国赚的满盆满钵，赚了很多的钱，可没有想到现在全部都要跑掉了。而中间有个非常重要的老虎全球管理基金，对，这个基金很重要吧？是，他说连他都要跑了。王健，这个老虎全球基金其实是一个投资中国基金非常早期的，他早期就投资什么？新浪网，还有搜狐网，还有网易，他2002年就已经投资，所以他其实是非常主要早年在投资中国大陆的人。就他今年就说，那我们准备要完全投资停止，而且要出清相关的个股。所以你看，华尔街他现在已经在慢慢的从中国市场在撤退。那好，那你当然你跟我这样子互相的对杠之后，习近平呢，他有传好粮草跟你对杠，他也准备了，怎么办？他现在做的方式是什么？我们用国营企业把大型的民营企业把它整并起来，把你吃掉。对，你用的字非常精准，叫吃掉。怎么吃呢？你看，我们在中国有三大电信公司，一个叫中国联通，一个叫中国移动，一个叫中国电信。那他们三家公司最近分别给出了目标。你中国联通，你跟腾讯达成个合作协议。你中国移动，你跟京东达成一个协议，那阿里那个中国电信跟阿里巴巴达成个协议，也就是说双方互相来合作。对，那你想也知道嘛，那不就把腾讯、京东、阿里巴巴给吃了吗？而且三大电信公司把你吃掉之后，那结合这个所有的东西，我有这个电信的网络，我还有这个平台可以弄，所以这三大公司一旦都被我吃掉，哇，我真的完全掌控一切。所以我才说嘛，在这样的氛围之下呢，习近平又想了一个方法，就是我塞狼金正恩呢，然后让亚洲情势更加混乱。好，廷伟。一开始看到了金小胖试射飞弹，讲你又来了，你又在闹事的，你又想说让大家注意到你了，你又在创造你的谈判筹码了。可是怪的是，过去试射飞弹一枚、两枚、三枚，最多三枚就没有了。可是这次不一样哦，这次刚刚讲，我从九月开始我就开始试射飞弹，9月25号试射飞弹，28、29、10月4号、10月6号，一直到多少？一直到10月12号，他的二十大要召开之前我就停了，停了以后，这两天11月2号、11月3号、11月4号，他们讲两天的时间就把你一年的出口额全部打掉，所以那个不是意气用事，那也不是在闹事，那是摆明的，我就知道造成整个区域的不稳定，造成区域不稳定，这个时候国际战略专家才发现不对了，你不是自己在搞，你是习近平在闹事了。对，这个金正恩到底有那么大的底气哦？那为什么要射那么多飞弹？这飞弹都是要钱的。刚有提到啊，他那个射的飞弹的这个价格，这个金钱呢、啊，等于是他一年这个从中国大陆进口这个粮食的这个总数额啊、哦。你不拿这个钱来救百姓，你拿那个钱来射飞弹，那代表什么意思呢？一定有底气。什么叫底气呢？射完之后呢，有人自动会付费。那有人会付费，那代表什么？后面有人在支持哦。
为什么讲？因为一开始九月底在试射飞弹的时候，比较没有人在注意到金小胖的动作，因为那时候大家觉得说啊，反正你要跟美国叫价，又在闹事，对，那所以你要逼美国上谈判桌，但那时候美国也不太想理他。但是没想到越射越疯狂，一直到了当然二十大他暂停了，给中国面子。等到十一月初的时候，又开始这样的这个爆发性的试射，所以这个事情代表说什么意思呢？它一定背后有它的阴谋存在啊！什么阴谋存在？如果你再配合什么，前几天新闻就是说，北韩它提供相关的这个飞弹给俄罗斯，然后透过这个北非，然后转过去。如果这种新闻是真的，假设如果它是真的话，那代表什么意思呢？这中国在背后扮演一个非常重要角色嘛，所以不是北韩给的。如果你再回推一个时间来讲的话，十月二十三号，当常委确定的时候。二十四号不是美国公布什么火箭军的相关的位置吗？然后接下来一连串的包含国家安全会议的报告，然后包含这个国防部的报告，然后拜登出来讲话，奥斯汀出来讲话，苏利文出来讲话，布林肯出来讲话，他全部都在搞什么？都搞习近平嘛？接下来换习近平要搞美国啦、啊！你看富士康的事情，富士康本来是压时间没有错，但是现在压。真的在搞富士康啊？不是，在搞苹果，因为搞苹果，你看苹果这几天的价格一直不断的下跌，股市一直下跌，所以代表什么意思呢？华尔街受到损害了嘛？华尔街受到损害之后，一定会压迫他的政府。拜登，你好好的去跟习近平谈一谈，不要这样子搞。所以习近平开始闹事了，对，开始闹事了。所以他用了朝鲜半岛这个局势来做什么事情？来跟美国叫价，为什么？因为十一月十五号、十六号在印尼啊、哦，拜登跟习近平准备要见面了。哦，但在见面之前呢，习近平要不要全？满手都是筹码。你今天为什么会这么讲了、啊？苏立文就是美国白宫的国安会顾问，他曾经在这个所谓在野的时候，就是川普当政的四年的时候，苏立文写过几篇文章。他说，如果要处理北韩问题的话，我们要靠中国。他如果思维是这种思维的话，那今天北韩闹事，那谁能够叫北韩不要闹事？中国就是中国嘛，我就有牌了。所以中国不是手上就一张牌了吗？然后再加上苹果这一张牌。经济牌也有了，然后朝鲜半岛安全牌也有了，那今天美国要搞台湾，我告诉你，我搞这个地方，然后让你更加不安，而且你的韩国跟什么日本一定会跟美国讲说，赶快拜登，你赶快去处理一下事情，跟习近平好好讲一讲。至目前为止，能够压住新小胖的，可能就只有习近平而已。好，所以董事长刚刚才到一个新闻，就是现在美国指控北韩把这个炮弹送到了俄罗斯的战场上面，他警告你不可以再这样干，特别警告中国不要越界。可你说？你整个生产能量上面，现在全世界唯一可以援助俄罗斯的只有中国，所以中国甘冒天下之大不讳，已经把手伸进来了。对，他这个透过北韩处理，他本来就不会有任何问题啊，因为北韩小弟去背黑锅嘛。我是透过北韩去洗产地，再交到俄罗斯去。我认为北韩是已经被抓出来的一个对象嘛。那北韩今天为什么突然间发神经病？这谈话有一句话叫什么？就是"干小灯行去"，叫恼羞成怒。你还没制裁我，我先干你。对，该怎么搞？他说我跟你拼了嘛！你刚刚讲了嘛，炮弹一响，黄金万两嘛。那后面钱谁出的？谁给他的东西？一百八十几架飞机，你是发疯了？全世界也没有一百八十架军机，他准备一夜之间要把汉城整个毁掉是吗？对，他就这种开始嘛。而且你上去，飞机的油料是很贵的耶，不是一百八十架飞机，你要打什么仗嘛？你要打什么样的战？你什么样形态战争嘛？这个是毁灭性的战争，你是全面作战是不是？我们台湾到我们的这个西南空域飞个三十架，对，二十架那就不得了了，那老美就吓坏了。我们台湾人无所谓，夸夸惯习惯习啊。他一百八十架，你看你现在回想看看。全世界这一两年来有没有那么多的飞机同时在天上要没有升空的？就他一个国家，他干的目的何在嘛？他干的目的很简单嘛，他是先发制人后发制人，他知道你一定会跟我翻脸，对，那老子先搞你嘛，你再给我制裁我北韩对不对？那我就真的跟你干了、对，那你认为老美不会怕、啊？老美会怕，老美当然会怕，肚子笑嘛。就是真正典型的狭路相逢勇者是熊，勇敢的就是金小胖，我就跟你干了。对，他这个多屌，这就跟黑道一样嘛。我小弟刚出来混，对，跟着你刘大哥混啊、你们看哪个不顺眼，眼睛瞄两下，我砰砰给他两枪。你还没有叫我干，我先帮你干了。干完之后，大家一起拖下水。他现在这样干，他现在这样一干，我跟你讲，老共。解放中国支持他，对，俄罗斯挺他挺到底的。这个你有没有看到黑帮里面有个最有名的就是老妖嘛？对，老妖是干什么的？
冲第一线的嘛，他就是干这个老妖杀手角色。老妖他就是干这个角色，不然他干你解释给我听，他在干什么？他到底是干？他的目的是何在？他是要跟南韩打吗？当然不是嘛，他在恐吓嘛。啊，恐吓的目的是什么？恐吓是不是取财嘛？取财，恐吓取财，当然是恐吓取财啊！那谁给他财？中国给他财，金柱嘛，有潘娜嘛，哦，不要，有潘娜嘛，有凯子要给钱的嘛，他在帮凯子在演的这个香港港剧，港剧武行，洪金宝的武行，松花红棍，对，他在搞这个，搞这个有人买单嘛，那买单他扛嘛，他当然不怕啊，哎。我是他，我也不怕啊。对，你就把炮弹扔到我家来。哎，你知道吗？我们万华有一个珍珠呆，就是这么起家的。哎，这不怕死嘛？他不怕死嘛？那就有人会买单嘛？哦、只要你带种，你敢干，你干到大家对方这、那个对方的这个后亚郎家里，对，那我这边就买单，很简单嘛。对，这根本跟黑道一模一样的行为。我告诉你，他这样搞的结果就是俄罗斯买单。中国买单，然后炮弹就运给他，是，然后他再狠一点，我告诉你好不好？他再狠一点，他就跟老公讲好，对，我这些军工厂全部给你，哦、你把机器放进来，是吗？那他就在那边直接在北韩生产了，在北韩直接生产，还提高就业率，他怎么不能干？反正这个战争你认为打多久？不知道，不知道啊，他慢慢给你搞啊，他北韩怕个屁啊，他什么哎？这个很容易的生产线，所以国际政治根本不是我想象的，什么大家理性没有，没有，所以我就懂了，在雷根的传记里面有一句话，他的幕僚跟他讲，你不要每天这样子发神经病，你不要每天这样子抓狂，对你的形象不好。然后雷根就要讲，我不发神经病，苏联会怕我吗？对，那现在我问你们，现在这个南韩现在是不是昏倒了？南韩现在怎么现在怎么搞他？美国现在选举，对，南韩刚刚发生梨泰院事件，对，然后日本。现在不知道怎么办，然后北方四方，然后四方联盟还没有组成，你说怎么办嘛？我告诉你，很简单，这个耍狠的结果，他的炮弹、他的军援就源源不断的从北韩这个白手套就直接就给俄罗斯，俄罗斯冬季攻势要怎么发动啊？是，他攻击冬季攻势真的靠伊朗那几个无人机？当然不是，当然不是嘛，当然中共解放军直接给他东西打，这个才打得下来嘛。对，所以这个仗。打的关键为什么他一进最后那个科比就带一句话，不要越界，中国不要越界，那表示什么？你会越界，已经越界了，已经越界，什么你会越界？他根本他二十大过，他怕谁啊？没怕了，当然不怕嘛，反正你要搞我，我搞你嘛，对不对？大家就耍狠的，当然耍狠。那习近平不敢耍狠，他也不要打人，是金小胖去打，啊，因为那个神经病，那个普丁已经打了嘛，对不对？所以他很轻松，他是扮演金主，他是提供一些物资，他炮火给你，枪炮给你啊，而且还可以做。所以他就真的当那个黑社会老大的那个角色，我提供军火。他确定他是老大，这个不用怀疑的。习近平从二十大之后，他就是世界老大。对，你要讲你现在不断在看的这个美国的这个讯息，你看美国讯息，他的国务院现在丢出的讯息是。现在美国已经把韩国已经把尹锡悦丢包了，对，正式丢包了，正式丢包了。为什么呢？大家回忆一下当年阿扁的红三军事件的时候，阿扁最在意什么？就是美国对他的态度是什么？而且你知道，在2004年那时候的这个319枪击案的时候，大家也都在等美国的贺电，不是吗？所以美国对于所谓的在东亚这个第一岛链的所有国家的态度哦，都非常重要。那你今天来讲的话，尹锡悦你给我搞这一招，结果你知道拜登在哪里访问吗？在非洲访问啊，在非洲访问，结果拜登证实啊，布林肯也证实啊，你韩国从来没有跟美国讲这些事情，而且你没有告诉，没有讲，没有讲。然后你事情发生之后呢，美国迅速的透过各个阶级、各个管道，不管是在首尔或是在华府这边来讲的话，全部都是这个对口来讲的话，全部在这个确认说到底是什么一回事，怎么会搞出一个戒严？而且更夸张一件事情哦，等于是尹锡悦打了拜登一巴掌。今年的美国所举办的全球民主高峰会议啊，就在韩国办。就在首尔办，然后结果你今天给我搞一个这个民主国家，竟然搞一个戒严，这个成何体统啊！所以你知道美国国务院的说法是这样子哦，他非常支持这个什么韩国国会做出解除戒严的这个决定。
然后再来美国强力的支持，他用这个字眼哦 ，support the people of Korea， 就是韩国人民，他没有在支持总统了，他支持韩国人民，然后再来最后一个部分讲给北韩听的，说坚定的美韩的这个联盟体系，而且哦，他也调出了这个所谓的美军住在韩国的这些司令们哦，告诉他们说，两2.8万的这个美国。对这个军队哦，准备随时也待命，因为也怕北韩有任何所有动作嘛。你说，其实美国的这个动作是对于南韩在野党开的一个绿灯。你现在要去弹劾尹锡悦，你现在要罢免尹锡悦，你现在要对尹锡悦做任何的政治斗争跟政治动作。美国没有意见了，是美国没有意见，美国不会去阻挡你了，所以你韩国在野党你怎么搞尹锡悦都可以了。觉得尹锡悦是一个学法出身的，他是个检察官出身的，照道理讲哦，他知道那个宪法的规定是什么啊？我今天在野党的这个掌控国会的情况之下，我的建言根本不可能获得国会的同意，那为什么他还要硬干呢？所以代表说什么意思呢？他是故意给拜登穿小鞋吗？不知道，他很妙，他有做一个动作，我现在这个建言是国会。你的地方议会全部不能运作，而且我的直升机、我的坦克其实都已经上街了。我有没有做一个动作？有，我有把国会包围。国会包围其实本来要干嘛？我让这些国会议员不能进到国会议堂。如果这些国会议员不能进到国会议堂，你就不能开会，不能开会，你就不能把我的戒严令给退出去。利用这段时间，我在做一些清洗的动作。他一直想把李在明给抓起来，可是他万万没有想到，军队摆烂。军队不干，军队根本就是哎，我表面上战车开出来了，我的直升机开出来了，可是我却把门打开，让国会议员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他进去了。那是谁告诉军方你要这么干的？那一定是美国嘛？为什么这么讲呢？驻韩美军在大家都在讨论一件事情，就是指挥权的交接嘛。但问题是现在美军也不敢把指挥权交给韩军嘛。那现在韩国的部队在过往的这20年来、20-30年来，因为上一次的戒严是40年前的事情嘛，这时候呢，全部都已经跟美国之间已经有共同联系。所以我刚刚提到了，布林肯说他们动员了所有各个阶层的这个联系管道，跟韩国这边联系管道，代表说他们军方已经什么？在听从美国的话，不要理尹锡悦了。表面上装作好像听总统的话，但实际上呢，民主国家之间的同盟体系就是这样搞的。所以你虽然是三军统帅，你下的军令我不能不听。可是我上了军令之后，哎，他派的是马长，这是韩国最强的特种部队，他的所有的编装是跟海豹部队一样。你看到他那个头上的夜视镜是4个夜视镜，是角度120度的夜视镜。结果你看吧。上街头有做任何动作吗？没有啊。是，各位如果看看过真正独裁国家的戒严是什么样子，如果你不听话，直接枪毙，开枪啊，直接开枪了。结果在现场呢，这些军人们全部都是什么假装，然后甚至还跟这个民众道歉，还要这个怎么的，这全部都是装的嘛。那所以为什么尹锡悦自己知道失败？因为他本来以为说他的国防部长给他建议说，哎，这个都会听他的。结果他国防部长是谁？他的亲信啊，他的高中同学。对，跟朴槿惠一样，不是用闺蜜治国吗？那他的这个男闺蜜治国的情况之下，搞得一塌糊涂。所以今天来讲的话，他的政权不保，而且可能不是可能，就是确定了已经被美国丢包的情况之下，现在韩国的政局来讲的话，有可能出现第二个被弹劾的总统。